无所事事躺平养老，还是看饮水机等吉祥物？一支豪门中，哪个位置最接近你行你上？大多数球迷都会脱口而出，当然是3号门将。可有没有想过，即便是看饮水机，也是一门技术活。特别篇3门故事多，聊几位有趣的强队3门。如果1、2门不受伤不停赛，理论上他们将瓜分完全部比赛机会。3号门将好几个赛季踢不上正式比赛都不奇怪，这就要求3门兢兢业业，没事耐得住寂寞，有事撑得住场子，平时不搞滑头不闹事儿，还能讨好开心果活跃氛围，坐上替补席时要给队友出头，必要时还要去青年队带带新人，或者平衡更衣室氛围。很多豪门中第3门将都是场下举足轻重，球队从上到下都要指望的高人。最典型的是扫地僧类型，最近几年曼市双雄都是如此。曼城的3门是2次在伊斯坦布尔捧起欧冠奖杯的英格兰老门将卡森大叔，他6年只踢1场半比赛，却拿了12个冠军后离队，实在美滋滋。而曼联的3门则是另一位前30老门将希顿，他加入红魔4年，正式比赛也只踢了2场英联杯，财务紧张的曼联还是和他一次次续约。卡森和希顿的第一职责其实已经不是打比赛了，除了填补本土球员名额，颇受球员欢迎的他们更多的是作为老大哥，充当管理层、教练组和球员3方势力之间的传话筒。有一位熟悉球队文化，对主力位置没有欲望，擅长沟通，带头平事的知心大哥枕更衣室，这对于山头林立、喜爱抱团、高关注度的豪门来说是必要且值得的。类似的案例还有尤文的平苏里奥、切尔西的希拉里奥等人。既然有稳坐钓鱼台的老将，自然要从3门上位的天才。15到16赛季 AC 米兰的迭戈洛佩斯、哈比亚蒂状态都很糟糕，已故名帅米哈洛维奇一咬牙直接扶正了16岁零200天的多纳鲁马。而多纳鲁马凭借那个赛季的表现横扫当年所有媒体的耀儿奖项，如今更是成为低谷期意大利足球的遮羞布。而1年多前的23到赛季已经24岁的卢宁，虽然不能说年轻，但拿着皇马全队倒数第2工资的他，抓住了库尔图瓦重伤报销以及凯帕状态低迷的间隙成功上位，用西甲第1的扑救成功率，外加欧冠淘汰赛连扑2点，为皇马欧冠最终登顶立下奇功，书写了最近几年最动人的励志故事。还有一种属于关系户，下面说的这2位都在足坛赫赫有名，还正好出自刚刚提到的米兰和皇马。意大利国门多纳鲁马还有个大9岁的亲哥哥。大多纳鲁马虽然也出自米兰青训，但17年的职业生涯只踢过1场意甲。17年夏天，小多纳鲁马勾心续约，米兰则100万欧元的年薪签下了他哥做3门，懂的都懂。4年时间，大多只踢了3场比赛，随着弟弟跑路，他也失去了100万年薪的3门合同。同样是2017年夏天，皇马本来有机会用很低的价格拿下在毕尔巴鄂崭露头角的凯指导，但齐达内就坚决否决了这笔交易，因为那个赛季的皇马不仅有了纳瓦斯和卡西利亚2名优秀门将，3门则是他的儿子卢卡齐达内。虽然卢卡成功代表皇马打了1场西甲，但他外租期间用一连串低级失误坐实了自己足坛最强关系户头衔。齐达内离任后，皇马立刻解除了和卢卡的合同。3门到了强行上场的时候，自然是有喜剧有悲剧。2013年夏天，巴萨老门将平托本想退役，安心去玩他最爱的嘻哈音乐，结果巴萨连哄带骗让平托又续了1年，告诉他安心当3门带小孩就行。万万没想到13到14赛季刚开始，巴萨名义上的2门西班牙国青门将马西普早赛季报销，随后在14年3月，巴尔德斯又遭遇了前交叉断裂的重伤，已经进入生涯倒计时的平托不得不在赛季末同时出战西甲、欧冠和国王杯。最终那个赛季，巴萨在平托被扶正后，欧冠被马竞淘汰出局，联赛则被马竞逆转痛失冠军，国王杯决赛平托则成了大胜的背景板。赛季结束后，因门将深度吃了大亏的巴萨一口气买入了布拉沃和特尔施特根。世界上最成功的救火3门大概是无数次被退休返聘的拜仁老门将施塔克大叔。施塔克的生涯长达18年，其实只有100场左右的德甲经验，他大部分时间都是球队的2门或者3门。2012年夏天他加入拜仁，3年后他的合同就变成了3门兼门将教练。17年5月，施塔克和拉姆、阿隆索一同退役，不过1个月后他就复出了，因为诺伊尔受伤，施塔克参加了球队的亚洲行，还打了比赛，等新约到位才再次退役。结果万万没想到，17到18赛季才打了一半，诺伊尔、乌尔赖希和弗里希特尔球队1、2、3门全部高挂免战牌，施塔克又被请了回来，还作为主力踢了2场德甲，成功将他的德甲出场数从退役前的99场刷到了101场，加入了德甲100场俱乐部。所以当诺伊尔23年滑雪受伤后，乐观的拜仁球迷都在等着施塔克回归。还有一位10年前的豪门3门，
如今则成了世界上最优秀的门将之一。2015年，纳什的阿森纳拥有了切赫、什辛斯尼和达米安·马丁内斯3名门将。10年前会有多少球迷能想到自家的3号门将大马丁会成为那个解决阿根廷20年门荒的版本答案，并成为带领国家队拿到世界杯冠军，如今世界最佳门将的候选之一呢？